这辆从广州开过来的奥迪 Q7，行驶在高速路上时，前减震突然趴窝了，保险公司不予赔付。车主咨询了4S店，4S 给出的方案是2条减震一起更换，总价格是23800。车主当场就受不了，好在看过维修减震的视频，于是直接开车过来。下面就看我们是如何修复回去的，只需要把这些易损件全部换新，师傅把新的皮囊利用追用设备与端头扣压回去。视频创作不易，都看到这里了，能不能点个赞鼓励鼓励？只需要一盏茶时间就能搞定，你们觉得这样维修收多少合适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